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一恒，欢迎收看我刘一恒专门拍摄不动产的频道。那我主要目前是拍摄中部地区的不动产为主，而且我的频道物件数是最多第一的。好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每天都会拍摄上架的物件哦。我现在来到台中市北屯区文心路四段路边。好，那其实我们在文心中清捷运站旁边而已，那这是一栋21楼的大楼，我在17楼，那建平，对，我看一下小抄，建平有点忘记了，我们这里是建平有26.64，室内有18.97，将近19平了，屋龄29年，然后管理费1332，有一个机械车位在 B3，那这是一个楼中楼格局，我们现在看到这边是它的餐厅，这边算是餐厅。那我觉得这边很适合弄一个吧台，坐在这上面看夜景。对啊，就坐在这边，然后 往下看，真的是太对，漂亮。这吧台有点小，可以把它弄大一点，就可以排排站的。哇，晚上真的会很不得了这里。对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客厅客厅就在餐厅这里后面这里这边大门进来，这边大门进来就玄关进是来。一个很挑高的客厅，大客厅。然后这个客厅因为挑高很高，所以没有压迫感，然后它右边有一个卫浴，是楼中楼的对，风它这格。个卫浴还蛮大间的哦，这个其实是可以做干湿分离哇！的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房间，这个算是主卧室，主卧室，哎，主卧室在1楼。对。那因为现在晚上了，接近晚上，这边有一个阳台，这是工作阳台，可以洗衣服、晒衣服，洗晒的空间，这是洗衣机、热水器，当然有天然气，因为我们在17楼，就是在市中心，应该一定有天然气，这个视野真的是好啊，那这边有一个门，通到那个厨厨房。房，你去看一下厨房，它的冷气。冷气是旧的啦。这冷气是旧的，分离式冷气啊。那不过它的屋况还可以，看起来，这个好，看起来蛮新的，床这些的，看起来还 OK 啊，家具都还堪用。然后看一下它的厨房，厨房这边是有面对这个夜景无敌夜景，真的是无敌夜景啊。然后它的阳台在后面而已，工作阳台。然后这是，我错位机在这，差点以为他没走。在这里，这个一拉开就启动了。这样子。水压呢？水压看一下，用冲的，哇！水压超大。你看这里有个小吧台。对，这个是放那个电锅啊什么的，可以放在这里。电锅，然后那个微波炉，这样一。楼下的空间就是这样子，我们看一下楼上的那个夹层，这个应该算是夹层。这楼梯有点中空哎。楼上有2个大房间，也有卫浴，还不错。我们看一下这间很大哎，而且这夜景我也觉得无敌耶。哇哦！对啊，这夜景，夜景很不错哦。就坐在，好，小他心的小心！柱子有点矮，会撞到头。这边夜景啊，这早上起来，可以，这边应该算是南边啊，这是朝南的，这是朝东边在那边，东边在这边，这边可以，这边是往这边旁边可以看到山，就是太平那个方向，这边是朝南，所以没有西晒的问题，这边没有西晒的问题，哇，小心小心！夜景也还不错，然后这个分离式冷气在这，它是木头，它把那个柱子包起来了，它把那个柱子包起来了，所以如果我把这个装潢拆掉，应该可以更高，我就不会撞到了，可能哦，它可能还有包一个厚度。
好，一个超大加大型的双人床，比楼下的房间还大。然后我看一下它的卫浴，哇，这卫浴也很大，然后这边一个柱子，这边也可以看夜景，这边应该没有人看得进来，不用，应该不用这样遮脸的，我想应该没有人不用放大镜，这个望远镜看看这边有人洗澡吧，应该是不至于。OK， 这边有那个干湿分离，这边可以放你的那个清洁用品，这边可以放你的清洁用品，这个柜子，然后另外一个房间，进来看一下，这是小房间。但是也够大啦，你要放到双人床也是放得下，又很通风，这边也算蛮通风，不错，这边可以挂衣服吗？对，这边可以当成你的衣柜，它以前是拿来当衣柜挂衣服用的，就挂在这里，那因为这边都是夹层，所以都是你敲到，这是木头啊，这个是墙壁啊，它是木头啊，这是隔间，这是夹层啊，用木头，这是夹层，OK， 如果你觉得木头太多，就把它敲掉，或者是你要重新隔，重新来隔间也可以，离、这个啊、这里比较近一点，比刚刚那个好清理一点。对啊，不过你看哦。这个天花板也有一点变形了，要重新装潢。对。对啊，这边已经有点变形了，要重新装潢。好，这间再念一下它的规格，它总共建坪 26.64 坪，但是它的室内一层楼是19坪，就这样一个19坪，然后加上它的夹层，夹层大概我算10坪好了，大概29坪。使用大概29坪，然后它有一个机械车位，它的管理费1332每个月，那如果你觉得这个空间太小，那就我们看一下线路，是线路还是旧的，要自己更换，29年屋龄，所以如果你觉得它的空间太小，我们还有一间大间的，我们有上一集有拍，就是这一间。不是那个，对不起，边间这一间。你可以来看一下它空间大很多，总共有5个房间。我们那间是3个房间嘛，这个是5个房间的有5个房间。而且它阳台很大。而且阳台超大，更大，楼上楼下都有阳台。加这个是1528万。加250万。加250万，让你多两个房间。你要先去关一关吗？好，关一关好了。那我去楼梯。你算了，我们等一下再一起关。好，不要浪费时间。那个观众是没有耐心的。那这一层有12户哈，一层有12户。然后它是对称的，这边有一个安全梯，然后那边也有一个安全梯，对称的，这边有6户，那边也有6户，然后4个电梯，那只有2个电梯可以下到地下室，只有2个电梯可以下到地下室，就是这一个跟这一个。那我们在17楼，总楼层21楼。这一间你如果其实啊，我们之前有这边有卖过但是都一下子就卖掉了稀有释出。也是差不多这个价钱卖的。才上上个月的事情而已。应该2个月了。
那现在又有刚好又有人拿出来卖。这边一层楼12户嘛，总共21，啊，大概100多户。算一下，我的数学不好，12乘以。电梯来了。哦，200多户啊，200多户。有人，等一下。哦，好，你先下去好了，不好意思。你等一个没人的好了，不然都不方便讲话。有点困难哦，下班时间了。对，是哦，如果等一下还是有人，我们就进去了。好。那我觉得啦，这边是文心路啊，真的是台中的精华区啊，精华所在啊。我觉得它甚至比七期还要重要啊，也比七期那边还要重要，因为七期那边都是有钱的啊，有钱人的圈子我们不太好混进去。但是这边相比较相对价钱比较合理，因为七期那边动不动就好几千万，三房就3-4千万这样子，有点吓死人。所以这边算是比较经济实惠的地点，你要又要精华区，又要中等价位，好，这边是比较适合的。那附近有什么？就捷运站啊，还有什么？不好意思，我不是这里人。我们是在山西路跟中清路的中间。耶、yeah, ，电梯。好，我们这个电梯是大同奥蒂斯电梯哦，800公斤，可以坐12个人，算是中型电梯。啊，我们的这边有贴财务报表哦，它还余额还有500多万，它的财务状况算中等，还可以。那管理24小时，然后它现在有装潢，有人在装潢，所以它会装用这个，装潢的关系。我们要去地下室。谢谢。我们到地下室啊，就是这两部电梯可以到地下。然后我们是105号，105号，我看一下，应该有写，就是其中一个啦，好，这边的其中一个，105号，好像是上面那一个，那边那个，是哦，好。它基本上哈，很看它旁边有人停修理车，所以170几公分是 OK 的。你看哦，高度，哦，超过180，嗯，对啊，所以在这边停修理车没有问题，来就你看这些，
对照组啊，坡哇，对，坡道在这里啊。刚才上一集忘记讲坡道，啊，对对对。啊，旁边有人停摩托车啊。我们在 B 三哈，就要转圈圈上去啊，这样转三圈啊，转三圈上去。但是它是双向车道哎，欸。对，双向车道啊。那这边是到底了啊，那边就到底了。嗯。啊，高度很高哦，那个修理车可以停蛮高的。不错，那我们到一楼看一下中庭。嗯，财务报表500多，其实算还可以了。哇，这边叫城市桂冠。大楼管委会的名称，城市桂冠。这是它的中庭。这边就是比较小，哦，这边比较大。哎，晚上有灯哎，哇，灯光秀，哦，像圣诞节一样。啊，走到这个小道上，啊，还有石桌石椅，啊，在这边，边，啊，石桌石椅，啊，还不错，不大，但是整理的还可以啊，啊，没有堆放任何的杂物啊，管理的还不错。然后这边还有那个水池养鲤鱼，啊，水很干净，啊，水非常干净，清澈见底。好，我们继续看一下街景。啊，这边是信箱，信箱来着。这边就是中那个文心路，然后那边就是那个中清捷运站，文心中清捷运站啊，就在前面不远的地方啊，然后往那边走是山西路，啊，地点还不错啊，地点还不错啊，那如果你有喜欢，赶快打电话联络我们啊，那我的频道标题都有的电话号码啊。欢迎直接打电话来，如果这间不喜欢，好，哦，没关系，好，哦，我频道拍摄非常多的物件了，好，哦，可以搜寻我的频道，看看有没有其他你适合的物件，1000多集的物件应该够你挑的，好，哦，那当然如果你觉得太多懒得挑没关系，还是要继续订阅我的频道，因为我每天都会拍摄上架新的物件啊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，看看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哦，才不会错过啊，我的频道的物件数最多啊，你不用出门，我就带你看遍中部地区最多的不动产、房地产、土地、房子，啊，给你最多的选择跟比较啊，不怕你买错，也不怕你买后悔。我们全部的拍摄都是一镜到底，一刀未剪，没有剪辑，没有广角，没有美化，啊，你只要在家里轻轻松松的滑手机、滑平板，看一觉 TV 的 YouTube 频道，啊，就可以很清楚明了知道这个是不是你要的房子了。啊，希望啊，你有下定决心，想要买房子，欢迎打电话来询问我。哦，希望你会选择我为你服务，那我给你最好的服务，谢谢，谢谢支持，拜拜。